而这场赈灾重建振兴专案会议从上午10点一直开到下午2点钟，中午都没有休息。不过中央和地方赈灾重建认知还是有一定程度的落差。郑文灿表示，未来会在花莲设立重建办公室，加速花莲的重建工作。赈灾重建振兴专案会议中，中央各部会与县政府各局处就目前所提出的各项方案进行意见交换。县长许正伟表示，希望能以0206为参考为基准，减少受灾户的负担。所以现在院里面的版本是1坪12万，最多就是补贴到30坪，360万。所以无论是集合式住宅或者是一般的独立式的一般的这个单一住宅，被拆除的360万真的不晓得该如何重建，让我们被拆除的重建户不晓得该如何去安身其身。那我们希望部里面能够支持用一坪换一坪，用我们107年0206，用这个现在24万的部分，能够请院里面能够参考，能够参酌。另外1500万，感谢院里面能够从450万提升到1500万。那1500万的部分还有15%的自付额，要这个我们住户要自行分摊。所以是不是连这15%院里面或者是善款这个赈灾基金会都能够吸收？赈灾重建振兴专案的对接会议从上午的10点开始，中午不休息，一直开到下午2点才结束。不过中央与地方赈灾重建认知还是有一定程度的落差。那花莲县政府我们一直以来都是希望给予我们乡亲以及灾民最大的协助，让他们赶快房屋赶快安心的往前走去修缮。那另外重建也希望全力来协助，让乡亲能够能够得到最大的支持，让他们愿意原地重建，或者是异地重建，或者是没有参与重建另外重启新生活。我想这些都是关键，都是大家想要听到，也是想要有确定的答案。但是目前到今天其实都还没有正式的回应以及正式的答案。我想初步的对接已经完成，但是今天直接跟灾民也面对面，有很多的问题，中央跟地方的这个还是有相当大的落差包括这些如何使用、如何编列，还是跟民意有一段相当的距离。我想0403债务重建条例会在5月底一定会把它三读完成，因为这个非常重要的就是，到底这些灾民能不能得到完全的救助比照过去这些大灾大难的时候都能够得到救助，而且中央所收到的善款是不是要纳入所谓中央编列的283亿里面，是不是应该纳入？这个我想应该中央用公务预算来编列那灾后重建条例基本上会把这283亿的项目把它纳进去以后，还有它一些相关一些比较不合理的这些天花板要把它移除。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则表示，未来会在花莲设立重建办公室，来加速花莲的重建工作。大花莲新闻综合报道。